Hello， 大家好啊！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3分钟一条 AI 小和尚视频，日引300加创业粉，单日变现4位数啊！咱这节课呢，先给大家做一下咱这个项目介绍哈啊！在做项目介绍之前呢，先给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收益啊。为什么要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收益呢？就是想告诉大家啊，我们做这个事情是有拿到结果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每天就是这个收钱呀，就是非常的这个多，非常频繁。然后呢，变现呢每天的话基本上都是这个2000啊、3000啊、5000，就是非常这种稳定啊。如果说你的这个作品爆了的话啊，然后你的这个收入2万、3万，那都是非常简单的啊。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加好友的效果啊，加好友的效果人是非常多的啊。我那个微信号都加频繁2个了啊。我为什么能取得这个成绩呢？你现在单纯的做这个靠这个做项目是绝对取得不了这个成绩的啊！被割过韭菜或者是做过项目的都知道啊，每天累死累活的剪辑视频或者是做项目啊，每天的收益呢就几毛钱，甚至是就是几块钱啊！你的这个导师呢或者上级每天却能赚这个几千甚至上万。他是靠这个做这个项目是赚到钱的吗？也不是的，他们也是靠这个卖项目赚钱的啊。这样说的话可能会颠覆大家的认知啊，但是结果就是这样的，你做项目就是赚不到钱，而卖项目它就是能赚到钱的啊。我们现在做一下我们这个，继续说一下我们这个项目就是简单的来说嘛，我们这个项目呢，就是通过这个 AI 绘画生成这个小和尚的那个人物形象啊，并且呢，通过一些这个工具实现这个视频动态化啊，达到咱这个发布到自媒体这个平台就引流到这个创业粉啊。比如说这个抖音快手小红书这种平台等等然后小和尚的形象呢，就是语音能够引起这个观众的好奇心跟这个兴趣同时咱发布的一些这是认知类的一些东西引发观众的这个共鸣和思想达到这个引流创业粉的目的就是还是那句话，就是什么样的鱼饵就叫什么样的鱼，你做的内容越好你吸引来的观众它就质量就越高转化周期就短。如果说你做的内容非常垃圾的话你吸引来的也是一些垃圾粉丝然后的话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对标账号给大家演示几个对标账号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他们这些呢就是我们的对标账号涨粉呢是特别快的这些涨粉就是发布的内容就是非常吸引人涨粉是非常快的大家到时候也可以看一下他们的这些视频好了这节课呢先讲这么多下节课呢给大家讲一下咱这个准备工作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3分钟一条 AI 小和尚视频，日引300加创业粉，单日变现4位数咱这节课呢再讲一下咱这个准备工作咱这个准备工作的话，咱先从这个账号注册开始讲注册的时候呢，一定是要一机一卡号尽量去用这个流量去操作这个一机一卡号是什么意思呢？你要用一个手机要有一个手机卡这个手机卡呢就注册这一个那个抖音号就可以如果说你注册的这个手机号是新号或者是不正规的电话卡就比如说那种流量卡你在网上申请的这种流量卡都是不可以的就是不然的话就会被判定为这个营销号到时候给大家封了这个号就不好了。注册的时候一定要用这个3大运营商的这个手机号来注册比如说这个移动电信联通等等，这些都是可以的。然后注册完账号之后，这个实名证呢是可以先不用实名的，等咱这个视频有收益或者是需要提现的时候再实名昵称呢就填这个什么和尚这种等等都是可以的。头像呢就用咱这个 AI 合成的头像简介呢就可以写一些这个祝福语之类的这些比如这个禅悟人生然后也可以留一些这个钩子给大家看一下，他就留了一个钩子灵敏学习这种等等都是可以的
然后再讲一下咱用到的这些工具就是个配音工具然后就是咱能提取出文案之后咱会用到这个工具进行一个简单的配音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3分钟一条 AI 小和尚视频，日引300家创业粉，单日变现4位数咱这一课呢讲一下咱这个具体的这个实操咱这个文案呢是从这个小红书或者是抖音这个获取文案的，给大家演示一下咱这个文案是怎么获取的咱先第一步呢，咱先打开这个抖音，来打开抖音呢，点这个搜索，搜索的时候咱可以推荐2个一个是张华一个是南天门咱先从这个张华开始说咱选题这个选内容呢，一定要选择这种讲项目类的讲一些这个实操项目实操之类的这些等等有内容的大家不要选择一些那些有的没的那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就是非常不错的这种然后大家呢点这个分享按钮，然后底下呢有一个这个复制链接然后点一下这个复制链接，复制链接成功之后呢打开这个微信打开微信呢在上面搜索一下搜索什么呢？搜索这个青斗。打开这个青斗之后呢，然后这边有一个这个提取文案，咱就把这个刚才那个链接，来把刚才那个链接就发过去，然后这一键提取文案就可以。这个文案提取完成之后呢，就是看一次这个广告看完广告之后，这一天呢都不用看广告了这地方呢先不给大家做这个演示了等文案提取出来之后呢这个文案就在这里咱下一步需要怎么做呢？你得把这个文案复制一下，复制完之后呢那打开咱这个润色软件非常牛逼的一个润色软件你这个作品火不火完全取决于它然后把这个文案复制过去之后大家呢一定要就是让它润色一下不要这个直接就是复制粘贴这种等等的然后也可以将它删除一部分然后就是更多的就是这种那个去重嘛。然后把这个文案复制完之后呢咱点开一个这个配色那个配音软件然后这个配音软件呢给大家推荐一个童声的咱用的是那种小和尚嘛，小和尚的声音就是一种那种童声能引起这个很多人的共鸣给大家听一下。大家呢一般就用这个男生或者说女孩的声音一般用这个男生就可以那把这个文案复制过去然后选择这个男生然后把这个验证码一输。TTS Maker 是一款免费的文本转语音工具，然后直接点这个开始转化就可以。这个转化是非常非常快的然后转化完成之后呢咱选择这个下载到本地，然后再选择建一个文件夹吧，找一个文件夹，就这个小和尚了就把这个存在这里边名字改一下。然后咱这个配音完成之后呢咱就到了最关键的一步就包括你这个作品火不火这个吸不吸引人完全就看这一个了那打开这个软件之后呢这里有一个 AI 绘画来点击一个这个去创作
这个去创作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我之前弄的这种小和尚的形象这里呢有关键词大家最好是输一下这个关键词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些关键词就是这个就这个关键词大家到时候如果说感兴趣的可以保存一下然后保存完之后那直接就是复制粘贴然后这底下有这个比例推荐比例的话咱一般用这个3:4然后就是这种抖音的适合抖音这种形式的然后点这个生成绘画然后这边就慢慢的就给你生成了如果说你不满意的话，你再点这个生成绘画它就然后会再给你生成的然后呢，咱生成完绘画之后呢，咱下步需要干什么呢？咱下一步呢，需要这个把它这个视频化这个视频化呢，咱需要用到这一部分数字人播报点开这个数字人播报。然后点开这个数字人播报之后呢，然后这里边有一个数字人，弄完数字人之后呢，这边有一个照片播报咱点开这个照片播报，然后的话咱这个到这一步之后呢，咱就可以选择咱自己的这个形象呀一般情况就用这个小和尚的这个就可以正在生成中然后加载完成之后呢，咱点击下边这个使用音频这个音频呢，咱从这个本地上传这个本地上传呢，就是咱找到刚才那个小和尚弄到小和尚之后呢，咱就双击2下。这就是咱这个语音咱点一下这个添加这个添加完成之后呢咱点击这个生成视频然后咱选择的话咱就选择这个1080P 高清的，咱点这个确定就可以了然后它在这边就给你慢慢的就给你合成了其实呢，创业粉引流的方式是特别多的如果说你也想通过这个引流创业粉的话大家可以加我微信，我免费发给大家我40多节原创各个平台的引流技巧大家可以加我一下我微信然后它这个视频完成之后呢就是类似于这种形式我给大家看一下那个我这里有一个成品完成之后呢，就是这种无现金红包和零压消费然后大家的话一定要做内容一定要推荐大家去做内容，你做的内容越好你吸引来的粉丝它质量就越高大家不要图省事你随便弄一些垃圾内容，那样的话你只会吸引来一些垃圾粉到了后期你转化就会非常乏力的好了这节课呢先给大家讲那么多下一节课呢给大家讲一下咱这个账号的运营方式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3分钟一条 AI 小和尚视频，日引300家创业粉，单日变现4位数咱这节课呢讲一下咱这个账号的运营咱这个账号的运营呢咱先从这5个方面来解答一下。咱第一点呢是这个发布的时间段近期的话就是这个小和尚的视频发2个就够了一个早安的视频，然后再一个就是思维认知或者是这个项目之类的。最近的话抖音这个管控呢也比较严格正常的话就是每天发4个视频第一个视频呢就是凌晨12点发为什么要凌晨12点发呢？就是正好这个用户的话早上起来刷抖音的话正好是能刷得到的发一些那个早安祝福语第二个呢就是发一个这个项目语录或者思维认知一类的分别是早上的就是5点呀，中午的11点，下午3点以此类推然后的话我们发布的话有这个链接直达后台的给大家看一下到时候
啊，到时候就是也发布也比较方便啊，直接到了这个平台的后台啊，直接通过这个来进行发布嘛，然后的话啊，我们的第3点呢，就是寻找这个低粉的爆款文案啊，意思呢就是这个粉丝数量很低啊，然后但是视频爆了几万赞的那种啊，那种文案呢就是可以直接使用的啊，给大家演示一下啊，也就是抖音呢直接搜索这个热点榜啊，然后你点开这个热点榜进入之后呢来就搜一下咱这个产物人生啊这种等等就会发现有这种小和尚的视频啊，这种文案呢都是可以直接用的哈当然如果说你怕这些那个什么的话，也可以去那个润色一下啊，用我们那个润色工具给它润一下就用我们这个润色工具，你稍微给它润一下就可以直接生成帮我润色一下，它就自动给你润色完成了然后再一点呢，就是记住不要断更坚持每天的更新活跃自己的账号然后你只要一断更吧有可能也会对咱带成一些这个损失一定不要断更然后第5点呢，就是这个小红书的账号运营这个小红书呢跟其他这个公益平台还不太一样新注册的小红书账号呢需要养号3天严格按照这个养号的操作进行这个是必须做的就是这个小红书就是内容审核呢比这个抖音和视频号是比他们是审核是比较严格的给大家就是罗列出了几个几个那个要点然后第1点呢，这个小红书的封面这个小红书的封面非常重要这个就会决定咱这个流量这个打开率，所以说大家在这个做视频同步小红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优化这个封面有一句话呢，就是这个小红书的封面相当于抖音的开头3秒大家一定要就是把这个封面做的精美一点吸引人一点。第2点呢，就是咱制作这个尺寸小红书发布的这个视频的话需要符合这个小红书的这个视频尺寸目前最优质的这个尺寸呢，就是这个9:16或者是3:4，或者是1:1这种等等是那个底气。再一个就是咱这个获客渠道咱这个目前小红书这个站外引流打交是非常明显的然后虽然有很多这个方法避免跟这个平台对抗但是还是建议用咱这个聚光灯交保护费比较划算一点大家不要自己去这个挑战这个平台底线还是交着保护费比较这个稳妥一点。再一点呢，就是这个视频带货用这个涉及到 AI 和尚在小红书里带货呢，是需要开通自己的店铺的但是这个小红书电商目前对这个无货源打压的比较厉害所以建议咱提前找好咱自己那个货源然后的话就是来到了咱这个变现方式那变现方式也是分很多种的那第1种呢，就是这种收徒的形式就打造成这种AI 小和尚加这个自媒体知识付费产品比如说训练营这种私教陪跑之类的等等的都可以的第2种呢，就是这种橱窗就是目前带货的话，就是开始以这个图文带货为主然后到后面也开始这个佛学相关的产品比如说这种手抄经目前效果还是比较不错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这种视频挂载的小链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小链接然后最后一点呢，就是咱挂载的这个小程序然后就是通过这个小程序你就是每天上传这个视频上面，然后有人下载呢就会有收益然后别人看广告或者是别人这个充值你也会得到一份收入，但是价格太低了不大建议大家做好了本次的这个课程呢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说大家有什么任何不懂的都可以加我微信我这边呢免费给大家做这个解答也欢迎大家加我微信做那个交流